请试想这样一个场景：某天早上醒来，你发现自己被国家除名，不再是公民了。这听起来不可思议，但张立奇真的遇到了这种情况。张立奇是一位从台湾前往中国大陆任教的老师，他原以为在那里能找到新的自由与归属。然而2025年6月，台湾政府突然宣布注销了他的台湾户籍。更戏剧性的是，他投向的中国大陆似乎也没有正式承认他的身份。就这样，张立奇陷入两难，被台湾社会排斥，中国方面也未完全接纳。他意外地获得了一个讽刺的称号——地球人，意思是他仿佛成为了无国籍的地球公民。这场离奇的争议瞬间引发两岸关注，一个原本平凡的台湾人如何沦落到台湾不要、中国不认的境地？为何台湾网友戏称他只能当地球公民？这背后又折射出两岸之间怎样的矛盾与角力？今天我们就来抽丝剥茧地讲述张立奇的故事，带大家看清这场前所未见的身份风波。这个故事充满了政治计算、个人野心和黑色幽默，保证让你时而发笑，时而摇头，甚至倒吸一口凉气。张立奇是谁？在这场风波爆发之前，他不过是一名默默无闻的老师。据了解，他出生于台湾，拥有法律学位，曾在金门大学就读并修习法律。更有意思的是，现任陆委会主委邱垂正曾是他的教授。也许正因如此，张立奇对于两岸议题格外关注。他一度在台湾的法学界发展，但后来选择前往中国福建的华侨大学任职教职。到了中国大陆后，张立奇积极融入当地，他公开表态认同两岸融合发展，甚至多次表示想加入中国共产党。他参加了中共的党课培训班，拿到了结业证书，可谓表忠心到了极致。在2024年1月1日，新年伊始，他更做了一件大胆的事，就是向中国公安机关申请并领取了台湾居民定居证。张立奇成为全台首位拿到这种证件的台湾人。当时他显得意气风发，领到定居证后，他曾在媒体采访中兴奋地展示这张证件。他说在中国有了这个证，就不再是外地来的客人，而是本地人，自己人，语气中透着满满的自豪。那时的张立奇对台湾身份似乎并不在意，还曾不屑地表示台湾户籍算什么。在他眼里，台湾的身份认同仿佛只是累赘，而真正让他向往的是成为中国体制内的一份子。转折点出现在2025年6月。6月5日，台湾陆委会副主委梁文杰突然召开记者会，宣布一项震撼消息：台湾民众张立奇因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，已被注销台湾户籍。这是台湾首次因为领取中国定居证而将台湾公民除籍的案例。消息一出，举国哗然。梁文杰解释道，根据两岸条例规定，台湾人民不得在大陆地区设有户籍或领用大陆地区护照等身份证件，而持有台湾居民定居证正是建立大陆户籍的步骤之一，已构成违法。因此政府依法注销张立奇的户籍与身份证，连带他的中华民国护照也失效了。换言之，从法律上讲，张立奇已经不再是台湾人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这项决定让张立奇陷入了身份黑洞。这意味着台湾这边不承认他是国民，而中国那边也尚未给他合法身份。因为按照中国的规定，台湾居民定居证只是临时证件，申请人在6个月内还必须完成在大陆的落户手续，才能获得居民身份证。如果逾期未办理，定居资格将被视为自动放弃。而张立奇似乎并没有在时限内完成落户，因此他虽然交出了台湾证件，却也没拿到中国身份证。一时间，张立奇陷入两边都没身份证的尴尬境地。被除籍的消息震惊各界，张立奇本人更是火冒三丈。他当晚就通过中国的社交平台发布影片，展开激烈反击。影片中，张立奇气愤难平，连珠炮似的对台湾政府进行谴责。首先，他指控陆委会无凭无据，非法滥权。他强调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中并没有明文规定持有定居证就要被除籍，质疑政府逾越法规擅自加码。他愤怒地质问，行政部门凭什么一句话就改变法律，践踏法律？台湾还有法治，还有民主吗？言辞之激烈，显示出他对台湾当局极度不满。接着，
张立奇给自己受到的处分戴上了政治迫害的帽子，他把自己形容成两岸关系的受害者，痛批民进党政府为了一己之私，搞绿色恐怖式的压迫，奉行独裁行径，说当局打压像他这样支持两岸统一，在大陆发展的台湾人，是在恫吓所有赴陆发展的台胞。他甚至搬出了自己的老师身份来谴责对方。张立奇特别点名陆委会主委邱垂正，说竟有这种老师戕害学生的人权，因为邱曾是他的大学教授，如今却成了专制独裁的打手。这种带着私人恩怨色彩的控诉，更为事件增添了一抹戏剧张力。当然，最劲爆的还是张立奇对两岸民主的惊人言论。他在影片里大声宣称，大陆真的是比台湾更民主，至少不会看到残害惩罚自己人。意思是说，反观民进党政府竟然残害他这位自己人，实在不如中国有人情味。张立奇将台湾政府批得一无是处，把中国大陆夸得天上有地下无，让人听了目瞪口呆。最后，张立奇表示他不会坐以待毙，已经着手寻找律师，准备在台湾提起行政诉讼。他强调自己领取的定居证早在去年就过期失效，要求政府拿出证据证明他目前持有有效的定居证。他扬言要用法律途径讨回公道，甚至呼吁台湾有志之士和他共同想办法让民进党遵纪守法。消息传回台湾，在社会舆论中掀起轩然大波。大多数台湾民众对张立奇可没有半点同情，不少人直呼活该。在网络论坛和新闻留言区，台湾网友们火力全开，各种嘲讽和批评接踵而至。有人酸他，恭喜啊，成功成为你口中民主圣地的子民，不是说大陆更民主吗？现在如愿以偿了吧？有网友斩钉截铁地表示，注销台湾户籍刚好而已，政府就该硬起来，认为像张立奇这样公开投向中国的人，政府依法除籍是捍卫国家尊严。一些人则留言不要回来用健保哦，嘲笑他别哪天身体出问题又想回台湾享受全民健保福利。还有网友贴出经典问句，不是中国好吗？怎么当个中国人会崩溃成这样？调侃张立奇当初喊着要当中国人，如今却因为身份问题崩溃暴走，实在令人嗤笑。在铺天盖地的评论中，地球人这个新称号横空出世，并迅速走红。由于张立奇一夜之间陷入了无国籍状态，既不是台湾人也拿不到中国身份，于是大家戏称他如今只能当地球人。这三个字说白了，就是揶揄他哪边都不是，只能退而求其次做个地球公民。这个称呼既刻薄又带着黑色幽默，很快成了网络上的流行语。不少媒体也开始引用地球人来描述张立奇的处境。一时间，张立奇仿佛变成了现代版的笑柄。当然，也有一些较为冷静的声音提出不同看法。有人提醒，政府注销国民户籍毕竟是重大措施，其中是否有法律争议？毕竟台湾过去很少采取这么激烈的动作，这样一来会不会引发仿效或其他反作用？还有少数人质疑，即使张立奇言行不耻，让一个人成为实质上的无国籍人是否恰当？不过，这些理性的讨论在铺天盖地的嘲讽声中显得微弱。主流舆论对于张立奇的下场多抱持一种幸灾乐祸的态度，认为他是咎由自取，自作自受。对于这场风波，中国官方媒体也迅速介入，使事件更加引人关注。中国官媒《环球时报》对张立奇进行了专访，给了他一个大吐苦水的舞台。在报道中，张立奇指责台湾政府违法乱纪，自称是遭受绿色恐怖迫害的受害者。大陆媒体则借机将此事渲染为民进党当局前置意义，打压统派人士的铁证。中国国台办也在不久前针对定居证问题作出回应。今年4月底，国台办发言人曾明确表示，台湾居民定居证是临时性、过渡性的证件。言下之意，拿到定居证并不等于正式取得大陆户籍，还需要完成落户才能真正成为中国公民。这实际上侧面证实了张立奇当前的处境，这说明他在中国也还只是处于过渡阶段，并非真正意义上的中国人。然而，中国官方在言论上声援张立奇的同时，并没有公开表示会给予他什么特殊待遇或加速让他入籍。北京方面更乐于利用张立奇的案例来证明台湾当局不近人情，
却未见实际行动帮助他解决身份困境。从某种角度看，张立奇对于中国大陆的价值更在于宣传效应，而不在他这个人本身。至于中国民间的反应，由于舆论环境不同，网上并没有出现太多公开讨论，但可以想见，一些大陆网民可能视他为投奔祖国的勇士，对台湾当局的做法义愤填膺，也可能有人心生警惕，认为台湾开始对投共者开闸，意味着两岸对立加剧。无论如何，在中国官方话语中，张立奇被塑造成一个受打压的正面典型，但他个人在大陆的未来却依然充满问号。张立奇事件之所以引发关注，正因为它凸显了两岸之间身份认同的尖锐矛盾。在这起事件中，张立奇原本试图游走于两岸之间，两头讨好，既想成为中国人，又没打算完全放弃作为台湾人的既得利益。他大概以为可以两边通吃，享受双重优势，但现实无情地给了他当头一棒。对台湾而言，在民族认同和国家安全日益受到挑战的背景下，政府选择对领取大陆身份的行为零容忍，祭出注销户籍这一重招，目的就是要吓阻类似行径，并向国内民众宣示立场：台湾人就是台湾人，不能脚踏两条船。特别是张立奇作为首例被开刀的人，等于向社会表明了当局捍卫主权的决心。多数台湾民众也支持这种强硬做法，认为这是在维护国家尊严。而对中国而言，他们一方面欢迎台湾人来投奔，提供定居证、居住证等优惠政策，以温情攻势展现统战魅力，但另一方面，他们又不承认中华民国的合法性，因此也不会正式规划台湾人，只是把台胞视作自己人，给予某种特别待遇。台湾人在大陆拿到的各种证件，不论台胞证、居住证还是定居证，本质上都是特殊时期的产物，服务于中国对台工作的政治需要。像张立奇这种积极靠拢的人，对北京而言，价值更多在于宣传，而非真的缺他一个公民。于是就出现了荒谬的一幕，台湾不再承认张立奇，中国也没有给他户口，他如同在两岸角力的缝隙中掉落的一枚棋子，被晾在一边。两岸矛盾最终具体体现在他个人的身份悲喜剧上，这也给所有想效仿他的人敲响了警钟。一旦选边站，就不要妄想脚踏两条船，否则可能哪头都落不到好处。那么张立奇未来会如何呢？在台湾，他扬言要提起诉讼，但胜算渺茫，因为从法律层面看，政府的做法有据可循，而且司法院大法官的解释也支持行政机关的函释具有溯及力。张立奇很难在法庭上推翻除籍决定，他今后若想踏上台湾土地，恐怕都得经过层层审批，甚至可能被拒之门外。在中国，理论上他可以继续申请恢复定居资格，完成落户成为中国公民，但是中国会不会批准，他还能不能顺利拿到户口，都存在很大不确定性。更何况失去台湾身份的光环后，他对中国方面的统战价值大减，北京当局未必还愿意接纳一个失去利用价值的人。对两岸关系而言，张立奇事件可能只是一个前奏。随着台海局势紧张，未来或将出现更多类似案例。台湾政府已经启动更严格的检视，例如清查拥有双重身份的陆配，要求他们放弃中国国籍等举措。可以预见，撤销台湾身份将成为震慑亲中人士的一把利剑。这或许会使一部分人在赴陆发展时更加谨慎，权衡清楚后再做决定。对台湾社会来说，多数人也许拍手称快，但也要注意政策的尺度拿捏，如何在捍卫主权的同时避免伤及无辜，引发人权争议，是未来值得讨论的课题。然而至少在张立奇这个案例中，民意显然站在政府一边，大家都认为他是咎由自取。最后，张立奇作为第一个地球人，他的经历既荒诞又发人深省，一边是他自作聪明的投机，另一边是两岸冰冷的现实夹击。或许多年后回头看，这场闹剧会成为两岸关系史上一个有趣的角注，但对当事人而言，这却是一出真真切切的人生悲喜剧。张立奇想要成为一个更民主、更自由的中国人，结果却变成了哪里都不属于的地球人。正如网友们调侃的，他现在真的哪里人都不是，只剩地球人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在大时代的夹缝中，个人的选择有时会被无情的放大，
甚至沦为政治角力的牺牲品。对我们普通人而言，唯有看清现实，慎重抉择，才能不让自己陷入两难的困境。